想那几个方法了。不过其实我后来发现呢，最简单的方法，如果你要按照笔画排序，干脆就直接哈啊把这个清单范围选起来 ，A 到 Z 直接就可以，因为你这个地方只要排完序，对不对哈？那你这个地方呢，当然你就可以直接利用刚刚也是从清单这个，因为它这个从清单基本上就是从这个清单，你如果这个清单改变的话，那你如果把它重新跑一下，基本上它就按照什么？按照你现在的清单顺，所以如果把它执行过，那各位可以看到、哦、目前的顺序我要把它变成笔画由小到大 OK 执行，那你会发现、哦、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它就会自动帮我把那个笔画、哦、看一下甲班到跟班，甲班到跟班，然后从清单里面第一个抓到应该是抓什么乙班嘛、哦、那乙班的话呢 move 到第一个啊，这边改错了，应该是 I 怎么样 I 加要加一啦、哦、因为我跟你讲应该 I 减一，因为我这个刚刚改过了，就是二减就把乙班放在第一个 OK 哦，所以刚刚没动，好，原本乙班放在前面的，再来的话呢再抓到下一个，那下一个的笔画哈、哦，下一个的笔画是我切到甲班好了，下一个是丁，所以、哦、丁的话一样、哦、把它先抓到丁班，然后把丁班怎么样移到第二个，丁班过来了、哦、啊以此类推啦，再来的话以丁、哦、这个是几 OK， 然后就把几搬过去，那、啊、其他的话就一下子全部都把它搬完了 OK、哦、那这个是利用什么，利用清单，所以、哦、基本上你只要把这个清单、哦、重新排完序，那你如果说要把它笔画从小到大，从大到小也可以啊，啊改一下，那你再把这个从清单这边执行一下，那基本上呢，它就能跟到乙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，最简单的方法是这样啊，那因为我之前呢，我要写另外一个方法，因为之前的想法哈、哦，可能是这样，我希望先产生一个新的工作表，然后呢，这工作表哈、哦，再把这里面所有的这个名称全部放到里面去，放到他的新增工作表里面的 A 栏，好，把名称全部放上去之后呢，再利用它来排序，然后再利用它去移动工作表，所以相对的会比较复杂啦，这个仅供各位参考一下。那做完了这个，我 demo 一下给各位看哦，在云端上也有，就是按照笔画排序，可是这边会多一个新增工作表、哦、那这个新增工作表基本上就是先新增一个到最后，所以续着点看、哦、在最后面一个，就是这个名称我不改了，反正就是叫什么名称不重要，最重要是呢，我把前面的工作表名称放在我的 A1 到 A13， 那怎么做，基本上、哦、就是 for i 等于1到续着点看减一，为什么减一呢？因为最后面这个不能算，好，然后把它的 name 放到 A 栏里面，所以基本上这样了啊，有没有跟班？有没有一个一个名称放到最后面一个减一就停下来了，所以第13班，那第14个是自己本身不用，所以跳过了 ，OK， 好，那再来呢？我这边哈、哦、有一个方式，各位也可以稍微记一下，这边就是 current regions 点 slash， 意思就是说把这个范围选起来。这一行就可以了，以后的话如果你是一个范围，你用 current region 点 slate 它就会选啊，特别叫只要是一个连续的范围啦，它就自动，反正你游标只要是放在这个范围里面的其中一个储存格，它就会自动帮你把整个范围选起来，好，所以这个 current region 点 slate 还蛮好用的，那有一个 slate 的动作自然会有一个 selection 的物件，那 selection 物件里面呢会有一个方法叫做 sort 就是排序啦，那排序后面的话呢，当然我们会有总共会有三个参数， key1 指的是哪一个啊，以哪个当 key 啦，我们基本上是以 A1 就是反正把这个范围的最上面啊给它当 key， 第二个 order 如果1的话是递增，2的话是递减、啊、那 header 有没有标，就是上面有没有标题，如果有的话，那当然你这边就可以是 X 和 Yes， 反之就 X 和 No， OK，
那我们把它排序一下，按照笔画由小到大好了，OK， 好，那你会发现哦，执行完这一行哦，它就自动帮我把它排序了。那排完序之后，再利用这个范围哦，重新再把这个位置排一下，好，所以基本上那我们就是先抓到，其实后面这个叙述跟前面还蛮像，先抓到乙班，好，所以它是先抓什么？抓这个储存格。好啊，那我怎么知道这个储存格的位置？其实也是这么，第一列到第十三，所以一到十三的 A 栏，那哪一个储存啊？哪一个工作表 ？Sheets， 其实我不知道它的名称，可是我可以用最后那一个，所以最后那个哈，其实你可以用什么 sheet.com 哦 ，OK， 第几个的意思，就是最后面那一个啦，反正我就放最后面那一个啊，这样比较好找。OK， 我也不要知道它叫什么名字，我只要知道它在最后面就对了。所以 sheets.com OK， 然后把这个里面的名称乙班抓过来，然后帮我排到第一个去。哎，你会发现哦，乙班就跳到前面去，啊，以此类推啦。等到全部排完序之后，我再怎么样呢？把那个工作表给删除，最后面这一个。那最后这个怎么删呢？一样哦，先把那个 description 关掉，因为不用提示我。三的话一定是最后这一个，所以sheet.com 反正就是最后面一个就对了，帮我把它删掉，我也不用知道它叫什么名字，删除不提示我，再把 display 责任为 true 结束。不过这样好像绕了一圈呢，有没有？如果你原来本身甲班里面就已经有一个这个清单，那好像什么事都不用做了。不过当然也提供给各位参考，以后如果说你需要的是重新把，因为有的时候你这个名称工作表有多有少，那你清单如果是固定的话，有时候好像没有办法达到那个变动因为你每次都要再更新一下清单，那就会很麻烦。除非那个清单是比较固定的啦，如果比较固定，比如说一个学校可能一年级有13班，这个13班我想应该变动的几率不大，那你就写成固定的。可是呢，如果说你那个可能来来去去，像一些像我们推广部好了，班级每一期招生的情况都不一样，有的时候开得不错，有的时候又开得不是很好。好 ,OK。所以像我们下一期也是这样就是说有些班级就没有开成，那没开成怎么办？你这个清单就不可能全部了嘛，所以要动态的。那动态的话，当然势必就是你最好还是写成什么刚刚的方法，好，所以这边提供给各位参考。如果你的范围是不是那么确定的话，那你可以用这个方法，好，所以我把刚刚的这一段程式放在这边给各位参考，因为如果你要从头到尾自己写的话，恐怕有点困难了。那这个都是我自己用我自己的方法写的，我习惯的方法，所以我写作的其实也没什么诀窍啦，反正就是说我要先知道我的逻辑，那我把这个逻辑呢先把它也许填上去吧，也许可以先把中文打上去，再把程式加上去就好了。那你会发现写来写去这些应该都看过吧，顶多是这个排序比较特殊一点吧比较没有看过吧。还有这个有没有排序的方法，这个可能比较特殊，那其他应该好像都前面都用过 OK。 好，这个部分的话就是如果按照笔画排序怎么做，那再来待会我们就要来看，就是说如何讲，因为我们已经排完序了，那我希望把这些工作表一个一个的变成工作簿的话怎么做 OK。 那方法当然有几个了，比较手动式的就是说，也许你我们等一下会看，就是说批次将工作表转换为工作簿，那有几个方法。第一个是如果你的路径是固定的话，那我们就必须怎么样，我这个第一个这程式没几行的第一个可能需要什么，先在我的桌面上先建一个资料夹，这个是我要输出的资料夹 VBA。 好，第一个我先在这边建一个资料夹，里面是空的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我要先知道它的路径，所以路径的话直接在上方打开它，按右键，这个编辑位置，那请各位把这边按复制一下，把这个位置
复制完之后贴到哪里呢？贴到这边，哦，那我们就可以很快的把它输出了啦。不过输出的一些细节，哦，我们待会再来看。哎，怎么样可以快速的？其实你会发现没几行哦，一样是 for i 等于2到14一个 nest。OK， 好，那中间的话实际上只是什么，把它转存出去而已，没几行，但是非常好用哦。OK， 等一下来看啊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。哦，那请各位先大家了解一下啊，如何利用笔画排序？那笔画排序哈，我刚比较简单的做法啦，当然只是用原来的清单排序。那比较稍微复杂一点的，那顺便学一个，就是如果那个清单比较容易变动的话，那我是建议你哈，可以用第二种方法。好，那第二种方法里面哈，可能需要多学一个，就是current region 点 select 哈，那哪一个 range 把它延伸。那这个其他地方也都派得上用场了。其实很多地方，假设我要选取某个范围全部的资料，那我除了可以用前面讲过的什么 Ctrl Shift 向右向下之外，你也可以用这一招。有没有？前面不是我们有那个应该什么合并工作表吧？哈，有没有？我们不是要 Ctrl 游标放在它的左上角 ，Ctrl Shift 向右向下，对不对？那等于是说你要一个先 Select， 然后向右向下再 Copy， 对不对？其实哈，你可以用一行就搞定了。好，游标就放那里 ，current region 点 select， 整个就选好了，不用向右向下了。好 ，OK， 所以又多一招了。只是说这个可能要再回去有时间再试试看哦。那待会我们再来看，就是说如何批次的哦，帮我把13个班级的工作表一键输出成13个 Excel 档，也就是说把它分开来。哦，啊，分比较简单，合并回来比较复杂，因为合并回来哈，我发现每一本书写的好像都 不太一样，最后我干脆我自己用我自己的方法写好了，因为我发现哈，有时候看别人写的哈，那个逻辑说真的，常常会有点格格不入啦，我不知道，就觉得好像为什么他会这样写，哈。那每个人习惯的方法都不太一样，所以最后干脆自己用自己的方法来写，哎，最可以接受，而且也不太需要特别去记什么东西，所以待会我们再来看如何批次的将工作表转成工作簿，